来，视障朋友晚上好，晚上好，我们到了，超过20分钟了哈，不好意思哈，因为刚刚还绕去拿个东西。来，晚上好，来这句晚上好，来桂美晚上好，贝贝晚上好 ，ANG 晚上好，来小陈晚上好，来小玉晚上好，小俊晚上好，刘婷晚上好，来，等下我们你在创啦。你在绕在创，你看啥啦？还猫别看啦。来，这个这个就是我们的139，好，来，这台船上面写着福寿禄，好，对不对？福禄寿啦，福禄寿，拍谁？我没有读书。来，天天站晚上好。来，等下我们的来小黑，好，黑哥，好，小黑，好，要在现场蹲在这里哈。哦，你点香哦，袂歹，你有礼貌，袂歹，你算有礼貌。拜头啦。哎，对他自己先点烟。哎，我们的这个小黑阿卢他就是我们2486的，当初跟黑牌一起创立2486社团的创始人，他也是管理人他太久没有出来了，所以我今天去找他来，小鱼晚上好，他说他想来139看这台船。他看我直播看一看说突然想来不懂，来晚上好 ，SM 晚上好，小七晚上好，这台船写的什么？我看一下，可以踩了不好意思还有一只乌龟呢，我踩上来看才看到乌龟呢，哎呦，够只乌龟啊，太大了，哈，哈，不能踩没啦，等下啦，借我拍摄一下不好意思那个。我们只是在做节目而已没有别的意思拍谁等一下借我们在这里体验一下这一台就是来我你手机借我好不好？你测单影片来，这个船的故事由来我让你们看一下，来你手机借我，故事由来我让你们看一下，等一下你手机测单的页面有里面吗？你这个来我让你们看一下这一台船的由来，你这敢有信号？当然。无呢，袂入去啊。无啊。你是手机卡掉啊？你看没讯号啊。让你们看一下故事的由来。这个影片我分享在我们2486的版面上。来，进来朋友来晚上好。我先让你们看这台船的由来我有分享。怎么会有声音啊？等一下不是这里，来，等一下怎么放大？这边要放大了。就在路边，却被人发现有这一艘诡异船只，长1.5公尺，高大约2公尺，船身写着“福禄寿”，船头插旗，写着“监察人间”4个字，还有20多个像古代官兵的纸扎人。农历7月，加上又是死亡车祸现场，让路过的人看了都忍不住发毛。这台船上新闻的这台船139。诡异船和传统习俗烧亡船的祭品外观有些雷同，但莫名出现在人称死亡道路的139线，实在不寻常。主要伊是要做无主顾问的，这个时啊，跟伊安尼刚好，因为迄拢总无输伫。我先让你们看一下这艘船的由来。这无主顾问伊才会加工大自然抓直接病。139线大小意外不断，今年1到8月底，光是 A1 死亡车祸就有3起，夺走3条人命。A2 受伤意外高达129件。A3 碰撞事故有52件，8个月下来高达184件意外。来，大家有听到了184件意外。有居民说，这不是什么法船，而是前地主拿来摆饰的花灯。过去还插电会发光，但用久了没用就荒废在这儿。但139线已经成为车祸热点区，恐怖路段现在又出现这艘诡异船，很难不让人多做联想。等下我们的黑哥，好，来，彰化报道，来，这个就是139的鬼王船的由来因为我解释你们可能听比较不明白所以我就用那个影片记者这个上个礼拜来拍摄的，来忠孝忠孝
那我们就请我们的黑哥来山海关，你等下就坐在这里好不好？好，来，我先架，我先帮他。哈？啥？哈？敬雄啦，无啦，你免烦恼啦。好，我们让他在这里体验一下。哦。你有咧食，你免甲烦恼啦。你就请人食，你佫共烦恼。莫黑白胶，哦。来，我拿这里，我这样拍摄，来这样，我补个光，哦，补个光。等一下哦，瞧一下，哦这样，这个光亮可以，好来，等一下哦，我帮他架一下，来，下来了，咱先搞。你唔將好打，你我來打，这好像36根香哦，我手里是36根香哦，这样会引来很多，这样我不知道是帮你还是害你。应该不到36根了，看一下几根，看一下我数一下几根哦哈，等一下哦，我数一下这几根。30根，插6根，插6根，就36支香。来，歹势吼，现场的恁客好朋友吼，歹势吼，小弟啊吼，人家做节目吼，甲恁斗吵着吼，歹势，吼，歹势，吼，歹势，歹势，吼，啊，小弟啊就是朋友吼，要为遮做一下体验的吼，啊，你莫甲创治啊，吼，莫甲创治。来啊，你要对，你要体验，毋是我呢。来，你坐遮。你坐我甲你瞧看头。你爱坐啊？来，36有没有？30根香，好。来，大家晚上好哈！我们的黑哥要亲自在这里哈，体验给你们看哈。角度我瞧一下，好不好？角度我瞧一下，哈。啊，你要体验的人，你不是要体验？不是啦。因为无怪怪啦。这样子啊？啥？不会怪怪的啦。今天我提早放的呀。哦。不用烦恼啦，坐嘞。你都不相信？你坐着。你坐。我咱两个同齐坐。你会惊无要紧。叫我来，我不爱共坐。来，坐嘞。来坐哦。同齐坐，来坐嘞。无怪怪啦。看到有啊伊个。
今天是你找我体验的。讯号可以了哦，让我们体验一下收音。会卡哈，不好意思哈，因为这边讯号哦比较不好，我要站在这个角落，讯号会比较好。可是等一下哦，这边车很多了。不好意思哦，我也不知道为什么这个讯号哦非常不好，非常不好。哎，你都没条会讲嘿，他好像感觉好像不是了，
来，9八哥，晚上好，家好，晚上好。哦，我要拿着哦，走太进去哦，讯号会卡。这边都遭到重生了。我带那个手电筒，另外的那个会卡吗？还会卡吗？现在还会很卡吗？好，正贤哥会。好，正贤哥，如果你有截图到什么哈，可以帮我们放上来。好，如果有截图到什么哈，可以帮我们放上来。雾茫茫哈，因为这边讯号很不好。哦，这边的讯号很不好，雾茫茫哈。现在还会雾吗？还会雾吗？他那个阿鲁哈，黑哥哈，他现在很紧张，哈，一直在点烟。你要请因食的薰袂使加过啦，袂使甘经过人的嘴啦。哦，他这个标准的那个他都不懂，卡加雾哈，雾雾的哈，没办法。等下我会把这个影片存下来哈，再用 YouTube 的方式哈，再分享上来。好，再用 YouTube 的方式分享。我跟你讲哦，你要请好兄弟抽的哦，袂使经过人的嘴点，你要像我这样的点。哎，不会辛苦哦，谢谢。雾了哈，荧幕很雾哈，没办法。哎，哎呀，你也袂使经过人的嘴啦。磁场很差哦。我讲啥？你讲我讲啥？什么物啊？你来，你线上感受的感觉是如何？现场感受的？他已经跟我们很久没有探险了哦，问他最准。来，你的感受是哪？真的是吸过的烟不能放，本来就不是哦，放不下去，真的。我早就跟你讲了哦。一根烟要放3-4次，就算你平衡感很好，没有往下坠。不是，那你刚刚坐在这里了，感受是什么？来，苏大哥晚上好，来，静美晚上好，来，你感受啥呢？好，感受不是很好啊。你都唔惊？哎，等一下，这，我多坐这，是安那？这是有树高的哦，你看，这是什么？有雾了哈。啥物件咧雾？哈？我甲你讲，迄甘桂粉袂使请好兄弟食啦，袂使用嘴甘啦。看老师哎，那个屁，莫别讲啦！你要别讲，我灵感会带你来哦。来，我架设在我们的船上面。不好意思哦，借我放一下哦。好，就按啃的哦。好，借我放一下哦，拍摄一下而已。小兵过你啊！好，拜谁？嘿啊。哎，不好意思哦，这里哦讯号超级不稳哦，不好意思，又卡了啦，我只能站在这里拍而已。哦，可是在这里你们又说会雾，我太靠近哦，它的讯号又会断了。哈？你是酒醉啊？要不要帮他们玩船烧一烧？不行啦，会长卡了哦。好，不好意思，会长那个不行烧啦，这个哦烧哦不是我们能做主的啦，咱不用做主啦，吼。来 KING 晚上好，哦，98哥晚上好，哦，我第一次跟你打招呼，哦，今天还没有跟你打到招呼，哎呦，来诺尼晚上好，来晚上好，这一台哦，
就是放在我们的139道路上面的王船，哦啊，刚刚哈黑牌跟我们的黑 O 哈，在这里体验过了哈，到时候你们要看清晰版的哈，我会把它传到 YouTube 上面哈，再放上来我们的粉砖，好，你要动没掉哈，好啦，我们那个 O 哈，啦，你自己讲啦，你动没掉哈，哈，你去那边拍，去到。你后面。我后壁哪有啥？这呢？这有啥吗？你个也行啊。这有啥？这有啥？他叫我拍这里，这里有什么好拍的？这早上就是重机群哈，会在这里聚集啊。那个娃娃，呢？哦，哦，那个桌子呢？我看一下哦，来，这个娃娃跟桌子。这个桌子不是神桌啦，很旧了。什么男神？什么是男神？这晚上没有人会来这里坐啦，这边晚上没人啦。好 ，OK， 顺哥，我知道。好，顺哥我知。好，我准备要撤退了哈，因为那个乌的哈，他也动不掉啊。乌的你嘛动不掉，你叫翕对，这哪有啥好翕？哈，翕啥啦？你叫我翕啥啦？哦，哈。王俊边的迪波卡。王俊边的迪波卡，迪波卡是啥？这样，这吗？四只，什么四只？来，好这样哈，好就这样，这个角度来看得到的朋友哈，帮忙截图。来，如果线上看得到的朋友哈，这个角度哈，你们可以截图看看。哦，对，方宇，你说的对，哈，我刚刚要开播之前，开播的时候哈，有放了一段的139，哈，那个记者哈，他们过来采访的新闻哈，有在线上播给你们看哈，啊，等下这段影片哈，我会再把它分享到我们的 YouTube 哈上面，好，它就会变清晰版了，我会再分享到粉专让你们看。这样有断吗？好 ，OK。好，那我们赶快纸钱烧一烧哈。